好哦 ，Grace 姐，我知道你呢认识了很多外国来的朋友，那他们一般上对我们马来西亚有一些什么样的看法呀？比如说我们的衣食住行啊，我们天气呀，你觉得最好笑的、最有趣的？基本上呢，也听过很多他们的心得啦，住在这里10多20年的感受，我们觉得这里的第一，比较自由自在嘛，自由自在，因为穿的少，这是一点。然后另外呢，就是这里天气各方面也很温和，游山玩水啊，比方说我有一个朋友槟城的呢，他远嫁这里也几十年了，不过他生活挺写意的，就是几乎整个冰岛啊，他都已经说是走完了，爬山啊等等。每次联络他，他都在山顶的。我认识的这个人对不对？我认识的。好像哇，那他爬山爬到哇，那个身材苗条的。另外呢，就是有些他们来这边就说修读博士啦，或者是学习啦、进修的他们也有跟我分享啦，就是说，尤其是近期他说。Grace 我有出席你们的一个国际的这个演唱会，很棒哦，买票很容易买票很容易又便宜。我们如果在国内买呢，很难，一票难求。在这边呢，真的很舒服哦。我们听演唱会什么等等，所以这令我觉得是啊，我完全没有感受到原来票这么难买的，在他们国家一票难求，甚至他们有为了这个演唱会特地从广州飞来，看完过后又回去就是这边的朋友 call 他们了，你们要看谁的演唱会这里跟你买票，你马上飞过来，哇，加起飞机票，然后又加上在这边旅游，是哦，哇，那个票可能比他在大陆那边买更便宜。对，我就觉得这一点又是挺新鲜的可能我刚才所提的 case 是可能。那这个事情发生在我们的中国啦，他们可能演唱会比较热爆，比较难买票，比较难买票就是红的歌星比较难买到票。然后吃的方面呢？吃吃是这样子，有没有特别？因人而异啦。他们本身来讲，比方讲我们在外面来说呢，多选择，他们也挺适应一下的。然后另外呢，大家也喜欢我们这边，大家姐妹很喜欢potluck的嘛。potluck 就是自己煮了，然后从家里带来一个朋友的家里做一个聚会，就是哇，餐桌上就有可能就是有上海呀、湖南对，马来西亚、印度人马来人一堆的各种籍贯的就堆在那边。对，所以这个是大熔炉对，那。这个什么菜色都有大家在一起又聊天又品尝不一样的国家的这个美食。对。另外，好像马来西亚的我们的街边或者是我们的槟城美食、怡保美食，或者是这个吉隆坡等等各地感觉上呢，他们都非常喜欢啦。其实我是觉得有时候是要调整自己的心态，还是那个包容力。你如果是到马来西亚来的话，你还执着说我要吃到家乡的菜家乡那些，就可能你会活得比较辛苦一点对。但是如果你开放的，你去接受马来西亚的在地的美食的话，你会很大的收获。还有，如果你想煮你家庭的菜呢，那些原材料还是可以容易买到的，像花椒香叶这些等等，孜然这些都很容易买到的。是，马来西亚还是这个挺丰富的整个搞到我真的，我跟你讲，我出国半个月的话，我就很惨了。好像我本身是素食者来说，对，素食者，我看大家呢，就是可能会以为说我们吃素的会很纳闷有什么东西好吃呢？实际上，马来西亚呢的素食也百花齐放，好像霹雳州怡保槟城吉隆坡雪隆一带素食馆到处林立，所以也很方便给素食者。素食者Grace 姐，你是路边素？没有啦，我都还是就是吃那个肉不要吃咯。肉，真叫肉边素，就是随缘素、肉边素，这样子都很蛮方便。就是吃素就对了，所以就是吃素的朋友也
不用担心。而且我知道的就是有一种印度教徒哈，七拿族的话，他们吃素是非常严的，连蛋也不吃的，还有那些什么要吃那种掉下来的水果啦，那种包菜啊那些都不能吃的。这严格。在马来西亚这一边也能够符合到他们的要求的。另外呢，也就是说给我们其他好像清真啊，清真的食物，对，这边也挺popular的，挺popular啦。你随街看的那种快餐店都是，搞到我们要到国外去吃猪肉的汉堡包。是在这一个公园哈，那其实，在我们吉隆坡，对，就是在吉隆坡这个寸土如金的地方，我们也可以随时可以找到一个绿色的公园。对，这如果你心情不好，随时我们就有一个公园了。那还有的就是说到，还有什么东西很轻松的，就是我们随时都可以达成这样子。比如说穿一件短裤，你讲 Grab 啊？我可能是穿一件短裤，一件背心，我们就可以出门了。我们的服饰啊，我们不要说厚重的那个是什么羊毛衣啦、外衣啦，然后围巾啦，那个一大堆，对不对？对。这个是我们的外国朋友也会很享受的。我觉得也是，因为马来西亚来讲没有四季嘛，反正没有四季。对啊，春夏秋冬嘛。对，顶多带把雨伞啊。反而也有一些奇怪的现象，我们可能也很想体验你们冬天的那个冷啊，有时候冷气会开得特别冷啊，也会有啦。对，我就这样子分析给我外国朋友知道，就是我们一年没有四季，但是我们一天有四季。早上起床，哇，外面晨雾一片，那个是春天。对吧？然后中午12点多，那个是夏天，然后傍晚太阳下山的时候，凉风徐徐这样子，那个是秋天。那冬天呢，就是回到房间里把冷气开到最低，那就冬天。哎呦，这个是绝妙，这个形容词。这是我讲的乱七八糟。要来体验马来西亚呢，没有一年四季，不过一天有四季。一天四季。所以我们的衣服是一件衣服可以穿四季，对呀，一件衣服。对，一种款式啦 ，OK， 一种款式穿四季，你只要配搭一些，好像冷的时候配搭一些风衣就可以了。对，所谓冷也不会冷到零下10度的啦 ，OK。没有啦，16度我已经很可怕了。如果我吉隆坡16度，哇！所以衣服这边大家不必担心啦，就是我们这里没有。我们不需要羽绒服，但是我们要买羽绒服，我们也有一些特定的地点。如果你要去出国的话，或者是去云顶啊，还有去看电影，是去看电影。对，我们的电影院，哎呦，我好像要穿秋天，就没有羽绒服啦，但是你必须带一件外套啊。电影怎么样？那边电影院。我们的电影院蛮便宜的，就算现在已经起价了19块一张票，你知道吗？可是19块钱马币一张票其实很便宜，而且你不要想这就说设备很差，其实我们什么立体声啦，我们的椅子都很舒服，脚还可以抬起来的。对，我记得我过年的时候去看了《猫山王之王》哇，那个票价 OK 啦，因为看到我就为了要看你嘛。对呀。在打广告。下架了。还有些电影院有在播着的，对。还有现在人家说每个地方的东西物价都齐了，每个人都说这边的物价都齐了。然后我想听一下那些国外的朋友有跟你就是feedback 说一些什么东西吗？其实不只是马来西亚，全球。我告诉你，最近有一个国家是克罗地亚，原本我那边的物价很便宜，不过最近我看了一个 YouTuber， 他去到那边他讲，完全跟他2019年、2018年是不一样了。马来西亚的物价怎么样？我最近是觉得很可怕啦，我不知道，就我们去消费吃东西，我现在看一杯雪茶，一杯中国茶加冰都要快2哦。其实这种是比例是平等的啦，就是说物价起了嘛，那么它服务这方面也要提升哦。就是说我付这个价钱吃，比方讲以前7块，现在14块，那么当然你的面还是一样啦，不过各方面，比方讲干净啊、卫生啊这方面要做好咯，这一点服务要做好。我觉得这一点来说呢，贵来说我们要体验一下，OK， 物价是全球的问题，那么然后享受呢之余呢，我们要看一下它的那个提升是否跟它的物价也是一样。你不要物价提升了，不过它服务还是一样。这位客人，我的薪水没起。这样你老板是谁？帮你打个电话来。老板。
按我们的天气，人家的一年四季，它要4年长，然后我们这边就是长得很高。哎，你看我这边看哦，这些就是草药来的哦，这些是草药来的啊，这叫地胆头，地胆头是可以治癌症的，对癌症有疗效，它的花是长这样的啊，就可以扒。你看，其实你懂的话呢，马来西亚满地都是宝啊，还有一些草药的话，因为我们可以看到的，上面那些也是，哇，你看，马来西亚樱花，大马樱木，哦，这个是在3月的时候和8月的时候会开的非常非常茂盛的。哦，现在还不是很多，不过马来西亚有一个地方呢，北马跟南马有几个地方开的非常茂盛。这个一开起来，哇，真的是可以成为一个季节啊！帅哥哎，帅哥哎，啊，我要走过去了。看，你如果在现在的这个下午，然后你看你坐在那边，然后看着柳叶在飘，然后看着花的颜色，是不是很疗愈啊？对啊。来，我们这边走一下。不是风铃花，是大马樱木。大马樱木，哦，是。大马樱木。啊，樱花的樱，哎，舒服吗？整个风景是不是很舒服？舒服吗？现在是下午，差不多是整5点。你看我们的凉风习习，是不是很舒服？是，我真的是觉得哦，你带着一本书有没有？然后坐在那个椅子上，然后你就是放空也好，然后你就是乱七八糟的想也好，这个就是一个我们我觉得在马来西亚是随时休闲，对，随时可以享受到的，不用钱的。对，你看到吗？上面的哇，铃木花，樱木，大马樱木，就马来西亚樱木。我等你来，一片一片的花这样掉下来。我是想到林黛玉的葬花，花谢花落飞满天。在那边就好了，拍它的花这样掉下来的感觉。然后你慢慢拍到湖，你看湖很多花了。结束了，出来了的。头发乱飘。你看，漂亮哦。真的很漂亮。这不是牵牛花，虽然它长得像牵牛花，可是它不是那个品种啦，可能是同一个家族的。而且它的叶子很美，看到没？心形的哦。叶子真的很美，心形的，对。对啊。这又是什么呢？这是捞叶，但是我们叫它做假捞。真捞的话呢，它是攀岩的。那所谓捞叶，就是你要吃槟榔的时候啊，拿来包着那个槟榔去吃。哦，这就是包着槟榔的捞叶哦。但是这个我们也可以采来吃，煎鸡蛋、煮鸡蛋汤，可以祛风。所以马来西亚怕饿不死，不怕饿不死，只要你懂饱。只要你懂饱。对。你看这么大颗的鸟巢蕨。这个可以做药的，你知道吗？猴子姜它，然后可以医那个铁打。那在台湾呢，它的那个嫩苗哦，他们叫做过山猫，炒姜丝很好吃的。就马来西亚这边土地到处都是宝啊！你认识它就是宝，你不认识它就是草咯。对。不要啦！哎呦，怎么会不好意思，妹妹姐？夜风挑动云浪，夕阳躲云头看姑娘。OK， 买票，按赞。我有外国的客人曾经问过，这棵树是不是椰子树？因为他们印象中的椰子树呢是长那个果实是长绿色的，那这棵黄色的也是椰子树哦。它只是不同的品种啊，所以它的颜色呢，就是外表是黄色的，看到吗？啊，不是没有熟，我们看不出，我们可以辨认得出叶子够水没有，够成熟没有。
但是不是从它的外表的颜色去分别。对。姐妹姐，你在看什么？你看，我这是第一次看到啊，他就说为什么让叶子掉落满地，然后他就说叶子可以你看起来是好像很肮脏，其实它帮助这个土地肥沃，然后帮助我们的树木成长，还有呢，它可以带来那些organic 就是有机的营养素给我们的这个土地，还可以稳固，就不让这个土地软化。刚才我们讲哦，到5点过后哈，整个马来西亚就变成秋天。你现在这种秋风习习，是不是很凉爽？是不是很凉爽？这就是马来西亚的特别处，对不对？你看，这就是马来西亚，朋友们一定要来马来西亚体验这边的生活，体验，你一定会爱上马来西亚的天气。走吧。